保险也遵循的做法。在私立学校里面，学生的成绩就是一切，升学率比老师的身体永远都来得重要。你要多休息，刚怀孕前两三个月很不稳定，就会累的。我还没有机会恭喜你，你就请假。我想校长您找我来，您不是要跟我说恭喜吗？他是工作，我只对你感到无知。校长的告知，也谢谢学校对一个孕妇的体谅。你们两个站住！你们自以为很懂得教学，明明自己不用功，不要把成绩不好的原因怪罪在老师的教法不对。拜托，我出勤都净赚四万嘞，比一个月薪水还多，怎么可以停手？校长一波赚几十万，随便丢随便赚。累了吧？赶快上车，妈准备给你做整的菜，给你们吃饭。等一下，我要告诉你们好消息。世界有一点复杂，我知道你肯付出，却不懂该如何表达。我知道你不喜欢承认世界的伪装，我知道。